有医师门诊发现，30多岁林先生健康检查时发现有幽门杆菌感染外，还有腰围超标、血糖、三酸甘油脂偏高的问题，同时也是代谢症候群的病人。我们本来认为这个糖尿病、可能是万病之首，可是后来发现糖尿病之前呢，我们可以发现有代谢症候群，就还没有出现糖尿病的人，他可能腰围、血压、血糖、血脂肪又有一些异常。那这种代谢症候群的人呢，可能有胰岛素抵抗的问题。那胰岛素呢，就是体内来分解，来把血糖带到细胞的一个物质。那胰岛素阻抗就是指这个脂肪细胞啊、肌肉细胞与肝细胞对正常的胰岛素浓度不能产生反应的情况，所以这些人就需要有更高浓度的胰岛素才能维持正常的血糖。那这跟我们肠胃科的关系呢？幽门杆菌其实，就比较熟悉。幽门杆菌是多种胃菌的致病因子，包括胃发炎、胃溃疡、胃癌，包括胃腺癌、胃淋巴癌。但是也有一些跟胃以外的问题有关，比如说像缺铁性贫血，像维他命、维生素 B12 缺乏，或是像一种特别的血小板低下。那最近有研究发现，可能跟刚提到的代谢症候群，甚至胰岛素阻抗也有关系。所以幽门杆菌影响的除了胃以外呢，还有胃以外的器官。那胃以内的就包括像如果你有胃痛啊、消化不良啊，或是有胃发炎、胃溃疡，或是有胃癌的家族史，甚至你是家人有这个幽门杆菌胃的问题，会建议你做这个幽门杆菌的检查。另外就是刚提到，因为现在发现有一些胃以外的问题，也可能跟这个幽门杆菌有关，所以如果有代谢症候群、胰岛素阻抗，甚至慢性荨麻疹这些问题，也可以考虑验一下幽门杆菌。检测幽门杆菌的方法呢，有抽血、呼气、粪便跟胃镜的切片。那胃镜的切片是比较侵入性的检查啦，所以可以先考虑做呼气或粪便。抽血的话，因为有一些比较不准，所以就不是那么建议。最后，这个是今天的主题，就是门诊看到说幽门杆菌的人常常也是代谢症候群的患者。那当然，这句话其实不代表这两个问题是谁是因谁是果啦，毕竟这两个问题都是很常见的，像幽门杆菌可能有20%到30%的人都有，那代谢症候群也最近40岁以上的统计可能也有30%的人也都有代谢症候群，所以或许也只是一个巧合。不过呢，你治疗幽门杆菌不会有太辛苦的过程，所以也是建议，就如果有这个代谢症候群的人，可以除了饮食和运动，这大家都耳熟能详之外，可以考虑进行幽门杆菌的灭菌。那灭菌的话呢，就是杀菌的过程，因为会有抗生素跟制酸剂，它搭配组合来治疗。那灭菌后也要确定有没有成功。那如果说再感染，其实还是会有再感染的机会，所以还是要定期追踪。最后就是提醒大家，幽门杆菌与多种疾病有关，除了胃的问题，胃问题当然大家最怕是胃癌啊，那当然还有跟其他的问题有关。那要注意环境啊、食物的清洁，降低传染的机会。那幽门杆菌可以造成一些消化系统的症状，所以胃镜的检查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至于这个今天讲到代谢症候群的患者，除了运动饮食之外，可以考虑接受幽门杆菌的检测，降低幽门杆菌的影响。幽门杆菌是多种胃病的致病因子，从胃炎、胃溃疡、胃癌到胃淋巴癌都证实与幽门杆菌相关。缺血性贫血、维他命 B12 缺乏也可能是幽门杆菌造成的变化。那其实这个只是一个在我们诊间的观察啦，那到底原因是什么很难界定，但毕竟这代谢症候群也是一个很常见的问题，那幽门杆菌也是很常见的问题。如果说可以利用这个机会好好的检查看看有没有幽门杆菌吧，那个幽门杆菌根除也是一个对身体健康啊，或者是对大家环境有改善的一个很重要的一步。其实有很难跟你说为什么啦，但是其实真的会影响的，虽然胃一定会影响到它，会造成发炎的情形。
那发炎的情形，有些人会更严重，变成溃疡，有些人甚至跟胃癌有关，还有一种是胃的淋巴癌有关系，这个的证据就比较明确了。那至于间接的这些营养的吸收啊，或是经过什么机转啊，为什么跟代谢症候群有关，其实也还没有很明确的答案。因为其实我们会有一些过敏性的问题，也是有时候是透过一个过敏源。那过敏源的原因也有很多，有的是食物，所以会不会是这样有关系也很难确定。那至少目前看起来这，做一些研究是有相关的，所以很难有办法知道。那最简单就是去检查啦。那检查的方式其实很多，而且也蛮准确的，像是粪便检查，或者是用这个吹气检查。如果你到有症状的话，会建议就直接用胃镜检查了。比如说有上腹不舒服、上腹痛、胀气，那还建议胃镜检查会比较好。医师提醒，平时应注意环境及食物清洁，降低感染机会。有幽门杆菌患者或者消化方面症状者，胃镜检查也是非常重要的，用来确认是否有其他相关病症。代谢症候群者也可以接受幽门杆菌检测。记者温俊台北报道。